将麻糬擀成扁平状，放上香菜、小黄瓜以及满满的虾肉，接着卷一卷，再裹上花生粉，海鲜麻糬就完成了。特殊的口感让人一口接一口吃得不停，蛮清爽的，清爽的，嗯，跟我们传统的吃的麻糬。那差多了，那个那吃几个人就会腻了。一般的麻糬就是不会，就是大部分都是甜的嘛。我有这种海鲜那种特殊的口味啊，它的那个麻糬非常 Q。基隆外木山的海鲜麻糬，清爽的口感打响招牌，不止鲍虾，也有乌鱼子口味，造就全台独一无二。不过这新奇的创意源自于一时的突发奇想。爸爸原本是就是海鲜起家的，就是原本是在卖海产的，然后妈妈也喜欢吃麻糬，然后就是。想说，哎，包进去这个麻糬里面看好不好吃这样子，所以就意外就碰出一个新滋味。这家贩卖海鲜麻糬的店家已经开业超过20年，传承第二代。原本接棒的弟弟在一场交通事故中离开人世，不能父母每天以泪洗面，刘冠霖在店里一边照顾父母以及带孩子，把一家人的努力都赶在麻糬里。白色浑圆的大饼上头还带着烘烤后的痕迹，这就是新竹传承超过百年的特产水润饼。不过制作过程可不简单，面粉、盐巴以及五香粉各种材料放进机器均匀搅拌，但想要开始进炉烘烤还得等上一天发酵。放置一天的面团相当软黏，必须裹上大量面粉才能方便塑形。进入烘烤后，热腾腾的水润饼就大功告成，一剥开香气四溢，看起来简单却让人一吃就爱上。外酥内软，对，然后就是香气很浓郁这样子。接下来新竹之后，真的才第一次有吃到水润饼。不过水润饼想吃到却要把握时间，因为一年只有出产一次。其实它是中元节才有在做，那因为它是在中元节的时候，然后城隍庙会绕境，然后在这些神将的脖子上会挂上这些饼。早期食物缺乏，庙方就会把饼送给附近民众，称为平安饼。后来因为口感绵密水润，又被称为水润饼。中元节限定的传统好味道在地方持续飘香。